好，谢谢主席，在场的各位女士先生啊，大家午安啊。主席帮我请一下蒋部长。好，请蒋部长。委员好。好，部长，针对今天呢、啊，你们要调整这个分配的比率哈、啊，我记得在9年前还是10年前呢、啊，我曾经在。因为我一直长期待在财政委员会哈、啊，这个案子啊，就是由财政跟那个时候我们12个委员会哈、啊，大家联我们这个联席哈、啊，当时审的时候是在财政委员会，我们发现哦、啊，这是这一笔这个烟品健康捐呢、啊，其实那时候叫卫生署、啊、是卫生署的一个小金库。有好几个金库，我记得当时我把那个账调出来一看，哇，这举例有两个金库，每一个金库啊都定存端的，买个50亿在那里。然后这些钱到底怎么用，日后怎么核销，如何去审计，平常讲都付诸绝如，就是非常非常的，我觉得管理不善哈。因此在当时我们把烟品健康捐呢、啊。把它提高以后啊，我也就明定把它放在啊这个做健保的这个准备金的这个部分啊，当时我们把它拉到70%。当然，现在看看你们呢，去做一些跟地方上的这个举例，像你们提到这癌症防治等等，我是觉得这个也是可以支持的了哈。但是我现在想请教你们。除了第一啊，就是你们使用的方向有10项哈、啊。除了第一项做全民健保健康保险准备之用，另外9项的用途，你如何来监督？如何去落实这个监督啊？因为这个东西里面举例，你跟地中央跟地方啊，这个中央跟地方的什么各种的补助啊，防烟害防治。还有卫生保健，这个非常可能流于一种形式。举例，你们跟哪个县市好，就多补助他一点；跟哪个县市不，人家没有提出这个需求，你们是少补助一点，这就牵涉到公平性的问题了哈。所以我再请教你们啊，在你们第4条里面，除了第一项跟第10项啊，这个1%作为。都给地方的这个稽查、啊、逃漏税的奖金之外，其他的8项如何去落实到你的监督管理之责？是，那个公务员报告哈，虽然是健康福利捐，它是烟品健康福利捐，它是专款专用哈，但是它受到的这个监督呢？跟一般的税是完全一样的，他还是要按照部长绝对不一样了。他按照预算法、会计法、决算法、审计法等等，都是要按照那个相关法律。以我到立法院那么多年的经验，相对于我们的预算法跟审计法，那真的差了很大的一段距离，所以我是觉得你们这个版本，我并不是代表反对，而是要提醒你。如何落实到他的监督？否则这些钱变成你们业务主管单位，我喜欢哪一个县市，或我喜欢哪个团体，我就给他了。我们长期观察都是这样子。第二个，在2年前你们也曾经又提过，我要增加这个烟品的捐，这一点我很明确的跟大家来报告，我是反对的。烟品健康捐呢，再增加那是好几百亿啊！我是觉得要征收可以，把它纳入到税里面去，要由政府中央政府统收统支，这才比较合理啊！对，否则你把你的小金库大变成大金库，有这个必要吗？啊，所以哎，部长，反正您的任期是到明年5月19号啊。这个很多的立委的任期是到明年1月31号，但我觉得我们还是要立下一个制度了，所以有人当然从你们卫福部的角度来看，
最好公公婆婆少一点，专款专用，让我来用。我是觉得不妥了哈。讲到这里面，我就想请教一下哈，部长，为什么不你们现在收的叫做健保费，不叫做健保税呢？问一个大灾问，请教你，为什么叫健保费，不叫健保税？因为它是一个社会保险啊，所以还是保险，所以是费，是费，是税。对。如果按照，请问这个我们现在的健保费跟一般的商业保险有什么不一样？它是我们基本上整个健保的这个经费呢，它是看它的支出，然后我们去决定它的费率，来决定它的收入。也就是说，我刚才讲说商业保险哈，商业保险你的保费是拿什么来当依据？我要收你多少？我来请教一下部长，好不好？尊重一下我的咨询权，好吧？好，那个一般的这个商业保险，它会根据一些风险的这个评估，就是风险就是 risk。是，我们健保费，我们的健保费不是根据风险，但是也没有人敢讲说，我们叫做健保税，所以为什么我们的健保费，还有现在的补充保费，定义那么不清楚？就是你不敢讲说它就是一个健保费，它是一个费用，费用的话就背上它的风险了，背上它的 risk。我们现在收的完全不是按照它的风险，对不对？啊，背上它的 income， 背上它的收入。若背上它的收入的话，那很简单，那就是属于税的精神哦，那就属于税的精神。大家又不敢讲那是税。越不越承认那是保险费，所以才搞出今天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当时前署长叫杨志良，当然他现在很喜欢表达他的意见了哈。他一当时为什么要变成二代健保的补充保费？他要从家户所得，这是我也是利用这个机会啊，跟我们关心这些人的先进们大家来分享。如果你要变成一种税，用家户所得的话，你必须得克服如何去激增哦。你现在如果说摆在是费，不是税，五区国税局他没有办法帮你来激增，因为你是费不是税。这个时候你们要如何去克服这个激增的方式啊？这是日后你要朝哪个方向去走？我想，只要全民共识。我想大家不会有意见，问题是你在激增的作业的方式，你必须得思考。这也是我刚才跟你讲，什么叫做费，什么叫税，要先把它搞清楚。如果说你今天不改成健保税，还是叫健保费，这里面你永远很多在学理上模糊的空间。我刚才为什么会提到一个类似题外话，叫商业保险。商业保险就是按照它的风险嘛。小孩子、上年纪的人，年纪越大，他的保险 health insurance 会越高嘛，是不是这样子？那背上他的风险嘛，对。可是我们现在台湾的健保费不是风险，他的我们收取，你看他就像税的样子，根据你的所得。不管是哪一类的八大所得，不管是哪一类的所得，部长，你懂我讲的意思吗？了解。好，回到这个问题啊，我想卫福部的朋友们以及参与这个相关工作的朋友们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好吧？第二件事啊，就回到这个主题，如何？我不反对你们这样子的一个修正条文，但是一定要去落实到。如何做到监督？因为这个里面的东西，你一看就知道啊。你看，我是跟地方、中央跟地方的什么各种分配啊，会分配不均的啦，一定会分配不均。你不要告诉我你们的监督跟税都是一样的，那是不一样的啦，好吧？是，我们用尽量用公开透明的方式，让他受到
部长这个外部的监督，不是你说公开透明就是公开透明的，很多的很多的小金库，不光是你们这个部，很多的小金库都没有办法，真的是拿在摊在阳光下了，好吧？第二件事情，我反对日后我反对再激增这个叫做烟品健康福利捐，要做就回归到税，好吧？谢谢。好，谢谢委员。好，谢谢，请。